大家好，我张鑫，很高兴有机会跟大家聊聊天。今天再来 follow 一下我第一次得这个新冠肺炎第4天它的症状和近况。我想应该也是最后一次 follow 这个 COVID-19， 也就是新冠肺炎的症状了。为什么呢？因为整个人感觉在第4天病情了有了一个比较特别戏剧性的变化，好像整个人就突然觉得轻松了起来。我之前讲过，我曾经有一些症状，我也在这边跟大家一一 follow 一下。第一个是发烧的状况。为什么一开始会觉得得 COVID-19 和新冠肺炎？除了喉咙不舒服，再来就是发烧。发烧第1天、第2天有轻微的发烧，就是整个人觉得热热的，但是没有高烧的现象。但是到了第3天，这个发烧的现象就整个过去了，第3天就几乎没有烧了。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喉咙会有一点点剧痛，它是从第2天开始的。第2天、第3天的时候，喉咙都非常的不舒服，而且一半痛，然后还有一点痒。你只要大声讲话，或者是讲话的比较急一点点，声音比较高，它就会产生不舒适感。喉咙一开始瘙痒，就会不停的咳嗽。它也不是从上呼吸道引发的咳嗽，就是喉咙不舒适引发的咳嗽。这个大概是第2天、第3天，有这个现象。可是到了今天第4天早上，我就一觉醒来，嘿，它还真的就突然不痛了。我自己在想，以前喉咙痛不是都要撑很多天吗？可是我就自己拿着灯拿着镜子照一照，这一次并没有产生溃疡的情形，就是没有破洞。没有破洞，它的就没有所谓的愈合期，它可能症状急性期过去了，它整个痛的感觉就没有了。就像现在，你看我一点都不会痛，可能讲话比较急、声音比较大的时候，还会有那么一点点瘙痒，但是也不太会造成咳嗽的那个过敏性或者是刺激性的反应。这是第2个症状，我身上发生的。第3个，大家看我嘴唇有没有一点肿肿的？现在嘴唇今天早上起来之后，它也不肿了。手指头嘛，这里还有稍微有一点点感觉痒痒的，可是你看也看不出来它有肿的问题了。还有一个，因为我这个人不习惯照镜子，但是要检查自己身上的各种症状，我就照镜子，眼皮子好像还有那么一点水肿。我想可能跟 COVID-19 不见得有直接的关系，应该是我这4天是我有史以来睡觉睡最多了。反正在家关在房间里面，老婆不在家也没啥事，也没人可以讲话，所以就躲在房间里面有事没事就睡觉。睡着好像这个眼袋都可以睡出来了。这个可能是剩下来的那么一点点症状。其他还有就是咳嗽的症状也减缓了，好像它的频率跟次数，还有那个咳嗽的严重程度，都跟昨天相比有非常大幅度的改善。我昨天咳的时候，不是说咳多了还会那个胸部有一点闷，会有一点点隐隐作痛吗？今天连这个闷跟作痛的感觉也没有了。所以我这个人觉得应该是整个 COVID-19 或者是新冠肺炎的急性期在我身上已经过去了，也就是3天的时间可能比较不舒服，到今天第4天早上开始，这些症状真的快速戏剧性的就减缓了。这个状况也要跟大家报告，可能有很多关心我的好朋友啦，可能心里面稍微有那么一点点担心跟各位说一声谢谢，也要跟各位讲一下，这个基本上好像都没啥问题了。那下面有好多好朋友给了我一些留言，我前面有讲过2篇嘛，也就是我的身体状况，也要跟大家说一声谢谢。我基本上都照着大家给我的建议在做，我也想把我自己这3天他的饮食状况或者是我自己做了哪些处置跟大家分享。但是这仅止于我个人行为，没有建议大家这么做。大家如果得了病基本上还是去看医师，听医师专业人员的那个指示会比较好。但是我想把我自己的经验在这边记录一下，也跟大家做一个分享。第一个，大量喝水。我看好多好朋友都说一定要大量喝水，不管可以冲淡病毒啦，或者怎么来着，或者是怎么样，不知道。但是我从小到大，父母亲或医生给我的印象就是，反正生病就是一直喝水嘛，除了肾脏病以外，其他就是不停的喝水。所以我这一次真的喝了非常非常大量的水。前2天发烧的时候就是一直喝水，第3天开始咳嗽不舒服的时候，其实也是喝水。喝水可以减缓那个咳嗽的症状，也可以减缓喉咙不舒服的那个感觉。所以我就真的喝了很多的水，这是第一个我跟日常生活做的最大改变。第2个，有一个好朋友是谁我真忘记了，我看到他说建议我喝那个宝矿力，不是宝矿力，讲错，他建议我喝运动饮料。那刚好我朋友就送来了一大堆的那个运动饮料给我，包含了那个瓶装的宝矿力或者是泡的那种运动饮料。拿来我就喝嘛，反正不要喝太多，我就跟水混着喝，喝1瓶水就喝1瓶宝矿力运动饮料，喝1瓶水就喝1瓶运动饮料，喝1瓶水就喝1瓶运动饮料。
这2个就是一直喝，一直喝，一直喝。所以这2天我真的喝了很多的运动饮料，也喝了很多的水，它让我排尿的频率变得很高。然后我不是前2天会有大量的冒汗吗？它也没有让我身体有任何脱水或者是电解质失调的感觉。所以这2个是我基本上在生活上面有做了一个很大的改变。第3个东西，我有没有吃什么药呢？昨天晚上啊，第3天的晚上，我弟弟帮我送来了一盒那个清冠1号，就中药，台湾的中药清冠1号。我昨天晚上啊，就给他吃了第1包，今天早上吃了第2包。他到底真的有没有那么神奇？我不知道，是不是他真的对我的病况有一个那个正向的大幅或戏剧化的影响？咱也不知道，毕竟我们只是一个个体而已。到底是不是一个综合改善的现象，或者是时间并存到了不清楚。但是我吃了它之后啊，还真的挺舒服的，没什么副作用。原本听说副作用会拉肚子，这个我也没发生。然后再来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是，它的口味还挺好喝的。我弟哪来的是那个什么浓缩液，反正泡在水里面直接就可以喝了。喝起来有那么一点点像凉茶，没有我印象当中那个中药的苦涩味道，喝起来也没有那种中药的药感，喝起来就像是那个不凉的凉茶，或者是比较不苦的那个苦茶。我个人觉得啦，还挺好喝的，便喝着喝着就把它给喝掉。反正我睡前喝1包，然后早中晚餐只要吃东西我就给它喝1包，喝到现在好像感觉挺好。它一盒里面有30包，但是我想喝一喝应该再喝个1-2天就差不多了，还有半盒可以还给我弟呢。你看还有那么一点点症状，这是我昨天晚上用的一个药。再来，那前2天急性期的时候，我有吃什么东西呢？各位好朋友，很多人在下面跟我建议说要吃维生素 C。昨天晚上啊，前天晚上我小儿子下课回来之后，他就去帮我到药房买了那个维他命 C。我们小时候都吃那个铁罐的，应该是5甜的吧，什么爱喜还是什么东西。这一次他也帮我买了这个回来，酸酸甜甜的，也不需要泡，它也不是发泡丁，就拿来含在嘴巴里面当做糖果吃，吃了好像有那么一点疗愈的感觉。我就每天吃它1颗，它的剂量到底那个有没有高于一般建议的摄取剂量，这咱也没研究。不过就把它拿来当做糖果吃着吃着，也不能吃过量，你说是吧？我就1天吃1颗啊，它中间有刻痕可以剥半嘛，我就剥半，早上吃1颗，晚上吃1颗，就当做糖含着，好像口含地含着凉凉甜不凉，甜甜酸酸的，特别特别好吃。所以你看，我就吃了这几个东西，水多喝，运动饮料多喝，然后吃了个清冠1号，吃了个维生素 C。那到底还有没有吃什么东西来缓解症状？有，我还吃了一个那个艾克痰，就是那个止痰啊、止咳化痰的药，这个吃了，它是个发泡定，反正每天给它泡1颗，就给它喝了，反正当水喝，喝起来也是酸酸甜甜的，当做饮料喝还挺好喝的，喝起来有点像那个口味不是很好的果汁啊，或者是口味不是很好的饮料，但喝起来并没有让人不舒服或者是很难喝的感觉。再来一个，在急性期第1天发烧的时候，我吃了1颗 NSAID， 就是那个非类固醇性的镇痛解热的止痛药。这种厂牌很多，我是吃我们以前老公司自己做的，就自己的药，所以把这个吃了，然后它就烧会逐渐给降下来。可是第2天我看很快又烧上去，后来我就没吃了，因为身体也没什么疼痛嘛，就把它放到一边去。大致上我自己的处置就是这个样子。跟着这3-4天过来也就好了，因为这都是家里面刚好有，小孩子可以买，朋友送来的，咱们就拿着吃，也没有特别去看什么医生。不过到今天第4天，好像真的就撑过来了。我当初自己是这么想啊，我是想看了报章杂志这么多，然后现在也没有什么太高的死亡率嘛，我就想已经对这个疾病有一定程度的认识了，我可不可以不吃药或者是不看病，让我就自己慢慢的去感受和体会这一个疾病的过程。反正如果身体如果有特别的什么特别状况，就赶紧再送急诊就好了，不然我们可以体验一下，感受一下这个疾病的状况。因为绝大多数的人在染上这个疾病的时候都会有点担心，都会有点害怕，在担心害怕的情况之下，都会夸大自己的感受，或者是放大一些对症状的形容。
我们对这些有点了解，我看我们不要去听别人讲的，能不能够自己好好的体会一下，然后把自己的经验跟大家分享。虽然它只是一个小小的个案，没有办法代表整个疾病的状况，或者是对那个卫生上面有什么特别的影响，但它也是一个真实的感受吧。可是到了第2天、第3天，我看到很多好朋友的那个关心，然后自己也真的感觉挺不舒服，才整个做了一些调整跟改变，然后就开始吃一些营养品啊，喝矿泉水啊，然后吃一些我弟弟送来的药，小孩子买的那个维生素 C。嘿，不过说也奇怪，这些东西吃一吃，还真的，你看第4天我就一尾活龙了，又活起来了。接下来病况会不会有什么变化？不知道，但是如果没有变化的话，或者是持续好转，我想搞不好明天就差不多好了，那我也就不会再做任何病情的那个follow了，因为好像就没啥大事了嘛。你说喘吗？大家看我讲话好像也不会喘，就叽里咕噜叽里咕噜一直讲，也没什么特别的后遗症，至少到目前为止还没有感受到后遗症的威力。说有没有脑雾嘛？可能过一阵子才会感觉，现在脑袋感觉还挺灵光的。还有一个东西，大家给我的建议我就没有 follow 了，也要在这边跟大家说一声不好意思。也就是大家说要吃营养一点啊，这几天要多吃些什么东西，我基本上我都没办法照做，因为说喝椰子汁啦，吃芒果啦，吃芭乐啦，要喝柠檬水啊，喝绿豆汤啊，真的特别谢谢大家的建议，但是没办法嘛，家里没这些东西，然后我老婆不在家，我也没办法出去买，然后又不想麻烦别人帮我送过来，为什么？只要有人来，第一个我欠人家人情，只要有人来，他就多一个被我传染的风险。有人来，我连讲一句谢谢都不行，那何苦去麻烦人家？所以这些事咱也通通没做。这几天啊，我自己吃的东西也就是泡面，然后我家里有芒果，我之前我老婆帮我买的，出去玩之前买的，吃芒果，我一天吃2颗芒果，然后3餐我大概里面都1餐到2餐吃，家里还有那个摆着的泡面库存呢，我们家都有那个战备存粮，泡面随时都会摆着1-2箱，他们就吃着泡面。然后我小孩子昨天前天回来的时候，他要帮我买个三明治，然后今天到外面去帮我买了一个那个饭团，然后晚上他出去跟同学打球回来，帮我买了那个炸鸡排，还有那个炸的那个甜不辣，他也吃得特别开心。这个也特别我谢谢我的小孩，所以饮食上我倒没有做任何的调控。我们家虽然有那个印尼的好朋友阿威在照顾我爸爸，但是我想也不要麻烦他，最好他也不要跟我接触，他也不要准备什么东西给我吃。他当然他也很关心我，一直问老板你要不要吃东西，老板你要不要下来吃东西，老板他炒了青菜，他煮了饭，要不要下来拿一些上去吃？但是我想能不要尽量不要吧，因为我老爸95岁，年纪大了，能不要那个让他有任何的被感染风险，咱们就尽量不要去接触。尤其是在潜伏期的时候，我们已经自己不知道到底制造了多少传染的可能性了，咱们现在发现了，咱能躲起来就躲起来。所以他弄什么东西我也没去吃，所以大致上我自己的处理状况就是这个样子。你看讲着讲着汗又冒出来了，现在觉得冒汗好像是件好事，以前觉得冒汗特别的热，特别心烦气躁，现在冒汗就觉得没有发烧，心情不是也特别开心吗？有的时候转个念一想啊，真的黑白的人生它就突然变成彩色，有时候就只要偏一个角度，你就会发现，哇塞，那个光线折射出来的感觉完全不同。有了这一次人生的体验啊，我自己有2个心得跟大家分享。第一个事情，其实在人最不舒服或身体不舒服的时候，特别容易有负向的思想，而且一个人被隔离的时候，那个负向的思考会一直累积，它会形成一个负面循环，让自己越来脑袋越走极端。这个时候啊，真的要提醒自己，我自己的方法都是把脑袋拍一下，赶紧停止这些想法，往好的地方想。有的时候你只要稍微中断一下，人都是有理性的，你就不要让那个不理性的东西一直影响自己，自己打自己一下。日本的禅宗不是有说当头棒喝吗？你这个人醒不来的时候，一棒子给你敲下去，当头棒喝，叭一下打下去，有时候就是打那么一下，一个人就醒了。我都自己打一下，然后很多想法就改变了。这个真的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负面的情绪会影响自己的精神，
会影响自己的求生意志，这样子对自己的健康绝对没有好处，甚至会影响到周遭人对你的关心。人家搞不好以后不想看你，不想给你关心，那又何苦呢？搞不好人家都是好意，只是因为我自己不舒服，给人家脸色看，或者让人家觉得不愉快。哎呀，那最后真的没有一个人会得到好心情，没有人得到好下场，那何必呢？这是第一个事情，人的心理真的是需要做一些调试。当然，这个同样的事情就是网络上的好朋友真的给了我很多的那个心理上面的建设，尤其是在被隔离的这段时间，我们不能跟好朋友讲嘛，然后其他的亲朋好友我们能不讲尽量不讲。第一个不要造成恐慌，第二个他们能不要来尽量别来，真的会造成感染的风险。那这个时候怎么样呢？怎么办呢？那当然就是看大家网络上面的一些文字，真的这些对我的心理帮助啊，真的是很大。因为前一二三天的时候，基本上不想讲话，我只有录影片的时候讲话讲比较长，平常打电话来，我能不讲就不讲，因为喉咙痒不舒服，发烧能不讲话不讲话。你看我留言每个都有回，那是在我比较清醒、比较舒服的时候用文字回，喉咙不用讲话，这样子就没什么问题。可是朋友关心的电话来，你不能不接，而且你不知道人家什么时候打电话来，这不是对病人也是一种困扰。我刚才把它关了，但是又需要人家心里那个支持的时候怎么办？其实网络上好朋友真的给了我很多鼓励、关心还有关怀，真的特别谢谢大家。这是第一个我觉得很重要的事情，就是自己的心理建设要抓住啊。第二件事情，人没生病的时候，总觉得健康是天生的，健康是应得的。如果叫我为健康多努力一点点，我可以摆到以后再说。什么事情都很重要，好像只有健康不重要。健康就是与生俱来的嘛。嘿，每个人嘴巴不讲哦，每个人脑袋里面都有这种潜意识。所以，当要出去工作的时候，和健康，你选择哪个？工作要赚钱和运动，你选择哪个？赚钱啊！如果有赚钱跟运动两个，你哪一个会稍微把它缓一缓？哎，这不当然是运动缓一缓，赚钱比较重要。退休的时候你要准备，你会先准备财务状况，还是准备身体健康？每个人都说身体健康很重要，可是，在真正健康的时候，你就不会觉得它这么重要，好像隔个一两天没事。好像少吃点东西没事，好像少做点运动没事，还或是等钱存好了，咱们退休再来储备健康。反正现在还健康得很，那些事轮不到我身上。看到周遭朋友发生了，哎呀，我好像不会这么倒霉。哎，看到别人发生了，哎，我没事，好像有那么一点点，优越感。我天选之人，其实有的时候真的不要铁齿啊，在健康的时候，一定要为接下来的每一天健康打下一个深厚的基础。不然有一天真的不舒服的时候，这个很难感同身受。我知道我讲他也没办法感受，就像以前人家怎么讲，我也没有办法感受，我只觉得他很不舒服，但是我不知道到底多不舒服。所以这一次自己体验了几天之后，我才发现，生病真的是一件非常难过的事情。你有再多的雄心壮志，你有再多想要出去玩的心，你有再多想要完成的事情，只要身体不健康，你屁都不用想。你啥都完成不了，所以身体健康真的是人生当中，不管你在哪个阶段，永远是第一要务。如果可以让我再选择，我一定会把健康或者是维护健康摆在第一位。好嘞，我想讲到这个地方，这个话题咱们就在这边打住了。以后我就不再讲这个新冠肺炎身体相关状况的事情了，因为也没啥大事，感觉快好了，不让大家再为我担心了。张新漫谈，咱们下回见，谢谢大家，拜拜。